媒体上面报道，明显媒体上面报道有讲说，当时有人在商量的是说，就北高两市，那同时，然后就是大家商量完以后都宣布说，是不是因为疫情的关系，要不要做研会考虑？因为当你高雄是这样做，台北没有。平常讲，因为国民党有15个县市首长，地方议会有很多地方也是国民党居多。就是说，如果真的国民党要全力帮的话，因为你单一个高雄研会，就像刚刚王议员就讲，你台北也没延，很多地方都没延，为什么高雄要延？然后大家就会把它讲成就是你是不是担心韩国瑜要到议会备询，所以你们要用一个疫情的理由。如果你是其他各地方议会，国民党能主导的地方议会，全部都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我们讲人家也不能单挑一个高雄啊。可是现在光你刚刚讲说你们明天就要开会，那高雄怎么办？这个要称赞一下柯文哲了。柯文哲在台北市议会从来没有躲过阿根议员嘛，他都跟他直球对决啊。虽然世间议员有时候会出一些怪招，可是柯文哲从来没有躲避过嘛。那讨论说是不是说全党救一人，一人救全党？如果老实讲了，今天那个谢律师这样，所有的国民党15个县市执政的议会都延会的话，那媒体会怎么批判？这样是我们是在帮韩国瑜，还是在帮倒忙？一定是帮倒忙。所以你这个逻辑如果通的话，所以高雄市根本不应该延会，延会等于是对韩国瑜帮倒忙。我觉得他们要不要延会，考虑到当初因为我是台北市议会的程序委员，那时候我们在开程序委员会，我说只要因为我们都有各县市都有邀卫生局来说明嘛，那我们有卫生局来说明啊，防疫只要做好说相关的防疫动作，那进去量体温做好了。我觉得是开议没有什么问题啊。全国目前我们一开始所讲，目前的确诊案例是393例，今天是零确诊。台北市确诊的案例在全国来讲是最高的。高雄，而且高雄很自傲，这几天媒体上都讲说他们本土还是零确诊哦。本土，所以我的意思说，如果你这2相比较的话，那高雄就更不用去延了。对，所以我认为高雄应该如期开业，而且让市长去说明他们的防疫的成果嘛。确实零确诊啊，你在各县市里面，当然你不要说人数返国居家隔离或检疫的人数怎么样，高雄可以做到零确诊，这也是他的成绩之一啊。为什么不能讲？所以有时候是不是说过度保护的话，反而是一个坏的一个情况？那我刚解释了，就说就说法律战要去化解一个政治危机，我老实讲不是那么容易啦。至于说第3个，我跟光庭姐解释一下。我刚刚讲说，党内有人建议说，政策要一个一个去兑现。我刚刚讲了，不是说爱情摩天轮要挑12个说要可以感动民心的，而不是只有路平灯亮水锅清。有没有其他的政见？因为你当初竞选的时候提出一些政见嘛，那现在高雄人对你已经不满的时候，你如何去化解？这个是心态上一定要从政绩去落实。太平岛在挖石油啊，这个很棒啊。现在石油不值钱啊。他不是说以前中油也探勘过吗？中油有计划吗？还是要从政见去化解啦，因为要一个一个去落实，这是每个政治人物最能做。因为什么政见？还是可以做啊，就说你如果去化解，那政治人物要努力啦。你是不认识韩国瑜吗？这也不是适用韩国瑜。你是不认识韩国瑜吗？如果他拿得出政见的话，那选举过程当中，包括这次防疫，不还是重蹈覆辙嘛？对，这是他该努力的地方。你不认识韩国瑜吗？你应该是很认识韩国，你只是说正面表列良心的建议嘛，对不对？善意的建议嘛，来不及了嘛。6月以前，你叫他拿出什么样石破天惊的这个施政会有感，而可以让刚刚王议员提到一个重点，现在是。过去挺韩那些韩粉或者说高雄市民激不起热情，而这边的人很巩固嘛。对，你如何要降温？可是他采取的还是以前那种拳头对抗，拳头要打出去的那种对抗。你知道吗？我为什么刚刚提司法？他之前请那个谁，那个吴子嘉，到高雄去道歉。好，听说吴子嘉去道歉。然后他就把那个官司撤了，然后杨秋兴在之前，他找了佛光山的里面的主持，主持啊，就是那个我不知道是不是星云呐，也是叫他要跟他和解，那可是人家不吃你这招嘛，就告，你知道吗？不是爱与包容吗？今天我们这个话题，说实在，应该是已经是老话题，不晓得今天怎么大家还是谈起来这么热哈，这么激动啊！我觉得韩国瑜他必须要把自己先抛开，要去想清楚。OK， 他为什么到高雄？前面错了就错了，
你到底留在高雄要做什么？你原先的韩国瑜是什么？对不对？你放过高雄市，放过高雄市民吧，把你抽离出来，不要再苟延残喘。你抽离出来，你做一个韩国瑜，你另起炉灶嘛，不是不行的，不是不行的。当初选党主席也没选上，选这个也没选上，角逐高位也梦碎。当然对他来讲，就算是个汉子也很难过嘛，对不对？那你现在要知道，你当初站在台上，你去奚落、去羞辱丁守中，你又把他拿出来了，说他三角贴不出来的时候，人家作何感想？所以，与其去打法律战，与其在负隅顽抗，在打拖延战、苟延残喘，还不如向自己内心去找。我觉得这个也是良心的建议啦。